等一下我会全程观战你，然后我会去判断你竞速是因为谁的什么操作把你搞下去，我会自己去判断，然后也会讲说为什么我觉得是这个人害他输掉。然后如果你有办法把那个悬赏的人打掉，你就是60弹币；你杀掉悬赏的人，你就是下一位被悬赏的。谁把悬赏的人杀掉，谁就当下一个。然后悬赏的人，你只要活到尾关，你就有60弹币。然后你只要吃鸡，你只要拿第一名，你就是300弹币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好，我们来抽第一位悬赏目标。这关你们要怎么搞他啊？好像没有办法哎。哎呦，蛮幸运的嘛，给你抽到这种关，不错。他好像输不了，第一关应该是可以稳稳的，稳稳的到终点吗？弹簧一弹进去了 ，OK， 没有输掉。定气粪土啊，抽到没办法。精英选拔，这个我想不到他活下去的可能性。他使用了待在上面的战术，这样子有些人想搞就搞不到他。哦，这个小蜜蜂想弄他，哇，最后一层怎么办？最后一层，哎呦，甩锅拿了个地雷，哇，恭喜甩锅，这个地雷关键一炸，恭喜这个甩锅。看一下哦，快快你们抓他一下，都算一下，知道吗？目前还没有人是比较搞到他的。哦，搞不到，甩锅不给搞，甩锅这样跳上来，哎，被好多人卡，可是不影响。OK， 甩锅没数。嚯，被这么多人搞还可以第二名，不错不错，蛮厉害的。来，生存吗？新环跑道，哦，新环跑道有点难搞哎，怎么办？有没有人第一圈不要跑，就特地为了停下来等甩锅进终点线，然后撞他？有没有人这么疯？没有，全部都开始跑。这边被卡成一坨，这好像没有办法判给谁。下来，这个滚，前面有16个人吗？好像没有，跳起来，好像不会输哎、欸！哇，甩锅也太厉害了吧！有点东西，这局不会输了，不用看了。哦，这个怎么东西的，扔了他一下，可是他还是没输啊，好可惜啊，差一点点。走钢丝，三个竞速哎，四脚继续给到甩锅。哎呦，被顶了一下，被一个驯鹿顶了一下，是不是？是驯鹿吗？哦。被这个嫩丢了一下，很多人想弄他，很多人想弄。哎呦，手雷！那个蓝色的蛋是谁？那个蓝色的，我不能切过去。但是蓝色的蛋给哦，小星星这个把他抓下来，有拖到时间，拖了很多。哦，这个咸鱼挥了一下，不过影响不大。然后这边疯狂顶企鹅，这名字把他顶下去。哎呦，咸鱼再一抽，他直接复位。哇，这局很难判定哎，怎么办？小叶一个弹板往后弹掉下去，重跑一次。目前是那个弹板跟小星星的影响比较大一点。好乱哦，我要判给谁啊？怎么办？哎，你们都不进终点是怎样？他要进去了，他进去了，你们弹币都没有，都别想拿哎、欸。哦，哇，甩锅啊，甩锅！精彩精彩，不用管是谁了，不用管是谁了，甩锅进去了。甩锅先60弹币，不是你们为什么都不进终点啊？明明冠军也有弹币，你们不去争冠军那一个吗？大家都拼了命搞他，没有人想赢哎、欸。啊，他没有进去。哎、欸，真的哎、欸，啊，他没进去哎、欸，那怎么办啦、啊？刚刚要给谁啊？小星星跟那个弹板。帮我们算秒数，我们看回放，然后算个秒数。我们算一下秒数，谁拖了那个甩锅最多时间？最公正的裁判看回放。Five minutes later。哎，那不然我两个都给，但是悬赏目标给小星星，好不好？悬赏目标给小星星啊，我两个都给弹币。小星星，哦，被撅开头的抓了一下。哦，小线想顶没顶到。哇，小星星自己失误。哎，没有，他没失误，他这个是细节蹭复位，然后回去上面。玩得不错，哦，又学了，又被我学了一招。原来那边可以那样子蹭复位啊！哇 ，Danny 抓了一下，可是没影响。哇，小星星1-31，还拿了第一名，厉害厉害厉害，玩得好。好像不太会输，他如果输掉，我就要去看前面是谁抓他。我刚刚没有看到，不过好像不会输哎。哎呦！跳过孤羊，哎呦，复位，
护卫不给抓啊！孤羊抓到跳过，完了，小星星又低迷，哇，厉害厉害！小星星被棉扑断滚，棉扑关键断滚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滚动开起来！哎呦，藤板！哎呦，跳过藤板！哎呀，可是还好，这个影响还好，还是棉扑断滚比较关键。滚动往前冲，前面有个地雷等他，可是他蹭到护卫了。他已经存到存档了。哦，前面一二三四五六七，刚好第八个小星星，有希望吗？有希望吗？叫叫叫叫！哇，没了，好像要判给灭扑了，对不对？灭扑最关键。有希望吗？有希望吗？叫叫叫叫！哇，没了。灭扑视角给到灭扑，哦。扔没扔下去，两次都没丢下去，怎么办？灭扑要走近路，走近路吗？没有，他把人家引去近路，然后自己开滚道绕远路，开个滚洞，然后跑另一边。他宁愿走没有人的地方。有没有要捡道具，然后杀一个回马枪？可是前面都缩小，哎，没什么用。好吧，这局应该是输不了了。哦，弹板，关键弹板，啊，没弹到，输不了了。哦，第十六，哎，有进。进决赛了，先一分六十，然后灭扑吃鸡的话就300啊，把它搞掉的一样是六十，这个应该是很难吃啦。你们一堆技能塞过去，我不知道他要怎么玩。灭扑已经在哭了，哦，很多人往他身上扑，哎呦，呦。哦，钩爪撞一下，哇，好顶啊！他回来了，变形变形，关键变形，关键变形，钩爪顶下去，这好像只能算修瓜的了。怎么说都是修瓜的，虽然那个变形也很关键，但是毕竟是钩爪勾了顶下去的嘛。OK， 下一位就修瓜啦。然后我要看完吗？有个小太阳回扑扑空了，哦。好像都没什么影响力，这些抓都没有什么屁用。哦，这个顶虽然有顶到，但是是往前顶，没什么影响。有怪看，哦，白鬼这个顶级卡位玩得不错，然后另外一个把他抓起来也不错。他现在在车上，这个车上很关键哦。哎呦哎呦，他掉下来了，你不要输啊，拜托你这波你这场输了我很难判定，你不要输，加油修瓜加油，修瓜修瓜加油，你快进去，蹭个弹板 ，nice， 可以可以可以。这边，哦，小屁孩把他踹下去，可是好像还好。哦，这边又被撞了一下，撞了一下，让他失控掉下来。哦，又是谁的关键弹床啊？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哎呦，修瓜两个牛，好扭好扭啊！输不了了，结束，结束。哇，顶级汤圆捏，顶级汤圆。哇哇哇！太精彩，太精彩！捏这个操作哦，就是你了，顶级汤圆，这个空中把它撞下去，完美完美，这个只能判给你。下一个目标是捏啊！今天有没有人可以拿走300啊？好想要送一个300哦，怎么办？是不是有很多人讨厌你？那怎么办呢？捏目前还是输不了，捏选择去捡传送球，捡了个传送球。怎么办？他扔过去，过去了啊！掉下去啊！再掉，有办法吗？哦，这名字啊，这球没有用啊，他撑到复位了，你要输不了嘞，应该是哦，你也隐身了，你也直接放大绝，开启了隐身。OK OK， 哎呦，你也这个先检举一下，等一下先检举一下，我要去检举你。好了，那应该是 bug 啦。哦，这个 WW 的丢很关键，让他直接领先一大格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为什么浪花那个 skin 是怎样？怎么办？哦，这保龄球没有看到谁扔。哇，这保龄球很不错哎，关键保龄球。等一下不用看回放，等一下看回放看这保龄球就好了。这个关键保龄球，来吧来吧，我们看一下这关键保龄球是谁丢的。来，关键保龄球，戴眼镜的小蓝蛋。没看到是谁，怎么办？有没有哪一幕有那个戴眼镜的小蓝蛋？哦，还是看不到戴眼镜的小蓝蛋是谁？
哎，不可能，都没看到吧？啊，怎么办啊？没有一幕捕捉到他名字，哎，完了 ，do trouble 了。我是谁？我是小丑。跳过。然后下一局的目标换到了跳过。这个低重力啊，太难搞了，跳过只要一直跳就很难被搞到，好像不会输欸，后面也是蛮多人的。哦，这个小羊一个撞没什么影响，进去了。好，这名字一个顶，这名字的顶很关键吗？没有没有，还是进去了。 OK OK。 哦，跳过钻进去了。哦，这个表情包的人扔了一下有点作用，修瓜扔了一下也有点作用。哦，章程断滚，顶级断滚，目前影响最大的是章程。我们在数他滚动 CD 啊，准备断他下一个滚。好，咸鱼抽一刀，修瓜连扔两次，但我还是觉得断滚比较关键，断滚太关键。哦，章程往后丢丢，哇，跳过一个往后走，把人骗过去的部位，玩得不错，玩得不错，可是还是掉下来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哇，你们拼了命在搞他哎！快点，有没有办法出现一个比较关键的一搞？哇，大家都别想拿了，跳过进去了，大家都别想拿了，跳过不敢走左边啊，左边太多了呢。小烟管抓起来，再顶一下。OK， 目前是小烟管影响最大。哇、哦，怎么空降空中一颗蛋？可是没什么屁用，输得了吗？八个名额而已哦，小烟管你可以专心跑啦。目前你影响最大，你去占名额。哎，小烟管专心跑图，去跑图，不要理他。哦，跳过蹭两个风圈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还有戏吗？两个风圈顶级操作，可是好像输了，输了输了输了。下一个是消音管，好，流星不服，流星说他搞了那个三次，好，没关系，有人不服我们就看回放，我们小星星扔了一下嘛，还好啊，你就拖个零点几秒而已。消音管又抓拖一秒，再顶一下，再拖个两秒，对啊，你看那么有用。你这个串没什么屁用啊，还帮他加速了，抓起来，这也还好啊，没什么影响。好啦好啦，没悬念啦，就消音管啦，这没有办法，你不服你就把他搞掉嘛，是他把你的名额抢走的，如果没有他刚刚那一串，没有他那一抓那一串，就是你了。要仔细看了，他随时有可能被撞下去，这就是我平常的待遇啊，现在这个生存。哦，不过他活得蛮久的，哎呦，一个滚滚滚滚滚啊，没有死，可恶。哎呦，玩得不错哦，再撑一个，再撑一个，加油，你可以，哦，活下去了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哎，这关也是可以判断一下。哎呦，啊，他也是抢到两分哦。嗯，怎么办呢？会输吗？哦，许书伟踹了一下，让他重新开始，再踹一下。许书伟这个细节，他直接在他那个复位重生的地方等他，会输吗？会输吗？那个弹板、冬眠、咸鱼都没有弄到。哇，输掉了，好像只能给许书伟，对不对？刚刚有人抢了他两分豆，但我觉得影响没有许书伟大。许书伟这个踹一下，直接让他掉下去，一复活他又再补一脚，毫无悬念啊，绝对是他。刚好九点呢，啊，那我们活动，我们这个悬赏就差不多到这边啦。许诸位就比较可惜啦，没有办法悬赏你。如果下次有办，然后你有在线，你有看台的话，我让你第一个。我记得到那时候吗？